声音或许完美。周一晚上九点，这里是不完美的你，我是城市晚安音乐推荐官张云雷。今天要和你分享的是酥脆可口的耳朵眼炸糕。耳朵眼炸糕是中国天津市的一种传统特色名点，也是天津三绝食品之一。耳朵眼炸糕起源于晚清光绪年间，借糕字谐音，取步步高升之吉利。它是用糯米做面皮，红小豆、赤白砂糖炒制成馅，以香油炸制而成，口感外焦里嫩，酥皮脆而不硬，馅料鲜嫩而不干，细甜爽口，香味芬芳。如果您有机会去天津玩，一定要去尝一尝耳朵眼炸糕，细致感受一下咱们天津的文化古韵。张三